全场注意，现场比赛时间还有三分钟。没事没事没关系，时间还多吧，应该陪着念旭运球呢，这你累了，这你昨天打了那么久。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手累方式。我很难过，我没有就是为我们球队拿到一个星星，我当时就很失望，很失望，然后心情也非常非常糟糕。他就是一直给他自己很多压力，所以当一个球员给他自己很多压力的时候，一定不会表现很好。不是一个技巧的问题。这世界很酷。